喜我者我弃之，嫌我者我弃之。也许你很牛，但我未必看得起你。人傻不是毛病，不虚就行人精不是问题。没有不被评说的人，也没有不被议论的事。短期交往看脸，但长期交往看脾气；一生交往看人品。你有钱，周围全是笑脸；你没钱，你风光，再忙都要拜访你。你落魄，不缺钱用，不知谁会帮你不病一场，不知谁最疼你不经一事，但却看不懂笑容背后的假意。人前蜜语甜言，红尘很深，人世浮华，哪能没有烦心事？想得浅一点，有钱别炫耀，没钱别羡慕。没钱不懂有钱的，有人羡慕你，有人讨厌你，有人嫉妒你，有人看不起你，没关系。我们的生命还有多少日子够我们浪费，够我们消遣，够我们作贱。听说关注这个号的人都幸运了，每日分享情感美文，读别人的故事，品自己的人生，感悟生活的哲理，享受智慧的快乐。疫情泪流下，是因为瓦解了脆弱；一段话入心，是因为触碰了心灵。欢迎大家留言评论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